这在古代就是好，没想到一个小小的县令竟然能有这么大权力。哎呦，唐僧，唐僧，谁喊我？谁喊我？你到底是谁？我是你的师尊，也是带你穿越的人。师尊，哎，所以我之前一直莫名其妙穿越，是你做的？为什么？因为你触犯了天条，需要历劫。天元金龟鸡吃完了你，狗舔完了面，烛火烧断铜锁，人间方可降。而你不忍人间疾苦，私自降雨，触弄天地，天地罚你下凡历劫10000次。如今你已经历经9999次轮回，而你如今只需要再被杀死一次，便可完成万劫，羽化飞升，重归天庭。原来是这样，哎，只要我再死一次就能成仙，那我自杀行不行？切记，不可自杀，否则你的一切将化为虚无。喂喂，原来是这样。他原本想着穿越回古代，开个后宫，富甲一方。现在能成仙，当然是选择成仙了。千夫三人终于抓到这贪官贪污的证据，狗血！你贪赃枉法，贪污腐败，该死！别打！小姑娘还想跑？你已经被我们四大恶人给包围了。凡为苏仙子的修行身法特殊，若是与别人双修，可将一身内力半数传给同床之上。苏仙子，你的修行我们可要均沾啊。苏仙子可是宗师啊，咱们世人评分他的修为定能达到大宗师境。说够了，看来苏仙子已经得不及享受了。哈哈哈哈，既然说够了，去死吧。上下刺下。你怎么打弄湿了？上路吧。苏仙子饶命，我又再不作恶了。师尊说京城县令贪污腐败，杀了他，夺取京城作为我天地会的据点。老爷，你是不是中邪了？不是中邪，你家老爷我要成仙了。成仙？那奴家再让老爷成仙一次。什么动静啊？有人击鼓鸣冤。击鼓鸣冤？那我得去啊，看看有没有送死的机会。我今天必须杀了你，狗贪官。起开！小娘们儿，你不会真以为一个小小的县令能治得了我吧？你放开我妻子！怎么回事？徐县令啊，这贱民要打我！我怎么一进来就看见是你常威子打来福呢？哎，
来福家可惨喽，常威可从京城来的，县令爷巴结他还来不及，怎么会审判他呢？谁说不是呢？京城有三害，一大虫，二巨蟒，三县老爷。老姐，传闻这京城的县令乃是大贪官，贪污无数，且和常威有一些交情，恐怕这案子他会胡乱审判。没想到京城的县令如此不堪。升堂。有事说事，有屁放屁，本县令忙着呢。当个县令有什么好，要做就做逍遥仙，我得赶紧去死，好早日飞升。千天大老爷，小民要状告常威。这些日子常威看上了小民的娘子，小民娘子不从，小民欲上街阻止他就暴打小民，还行也要杀了小民。小民只好无奈，只好前来报官。青天大老爷，阿祖，胡说！徐县令啊，分明是他的娘子寂寞难耐，而本少爷英俊潇洒，身体强壮，所以啊，才勾搭本少爷。不是的，大老爷。哦，不是吗？而你的相公骨瘦如柴，根本无法满足你。所以啊，才在我进京城的时候故意勾搭本少。之前在卧房的时候不是就是挺浪的吗？嗯，我的小娘子。不是的，大老爷。是他想强占民女啊。敢做不敢认呐。你都敢勾引本少。还有什么不敢说的？大老爷。民女一死了事。大老爷。您你冤枉啊。行，我知道了，本官定会还你个清。信吧，这成为公子可是九千岁的义子，全是身准千万不要自卑，要不然导致当真。那感情好，正愁找不到死路呢，这不就来了，死之前做个好事也不枉费我来这个世界走一走。这个狗贪官肯定想暴毙成功。我得先把你杀了，省得你鱼肉百姓。大胆常威，见到本官为何不拜？他居然敢让常威跪下，他疯了。你说什么？说什么？哎，你身为被告，颠倒黑白，真当本县令是好糊弄呢？把他给我铐起来！你敢？铐起来！奇了怪了，县老爷平地贪污，百八节权贵，而常威是京城里最有权势的，老爷怎么敢对他动手？莫非是做戏给百姓看？常威公子，我们家大人这是要给百姓啊做一场戏，啊，要不这个女婿知道了，这不好处理，您啊就多担待啊。行，那本公子就要看看要选什么把戏。常威，你罔顾律法，作奸犯科，试图行凶。你认还是不认？我不认。本官就知道你会不认。来人，大刑伺候。啊，你敢！狗县令，你可知滥用私刑，屈打成招，是私罪。县令大人，您是吃错药了吧？这，你之前还巴结常威来着，这现在怎么就这是？我怎么不敢了？搞死了这个纨绔，我肯定就能被九千岁弄死。各位父老乡亲，我这几年是被坏人蒙蔽了双眼，颠倒黑白，是非不分呢。如今危急，我身为朝廷命官，当一行为公。他浪子回头了。许县令不会是吃错药了吧？那可是常公子啊，他不会真敢动刑吧？说不定是演戏呢。许县令德行，你们岂会不知？你们是因他浪子回头，还是信我是神仙？这县令莫非真的改过自新了？先看下去。我倒要看看你敢不敢对常威用刑。狗县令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，你敢动本少爷，我让你活不过今晚。本县令一心为公，有何惧慎词？哎，我告诉你啊，你要么今日自己招，要么本县令让你招。一心为公，莫非他是个好官？可这三天他明明是在贪污，莫非是装的？用刑！你敢！
狗县令，你敢动本少爷，你今天死定了！赵公子想拦下更进一步，青城马上要少一个县令，到时候就由你来做。是，哎呀，衙门真黑，你强辱民女，殴打他人，还不认罪？认罪什么？你，相公。 我打你了吗？好，我听说你有个女儿在学堂念书，你的女儿就交给我来养，到时候长大之后，哈哈哈。大人，常威他没打小明，这伤是小明自己摔的。 对，没的，没的。小娘子，待会儿我让你生不如死。你妈，这真当本官也瞎是不是？你藐视本官，死不认罪，血判你三十年监禁。区区一个狗县令，敢动本少爷，你可知道我是谁？我管你是谁，天子犯法还与庶民同罪呢。狗县令啊，那你可看清楚。 九千岁腰牌子，谁敢动我？竟然是九千岁的令牌，这下恐怕没人能奈何得了他了。九千岁可是当今大夏第一权臣，他的令牌你甚至还管用？皇姐，此人拥有九千岁的令牌，徐县令恐怕奈何不了他。不急，朕倒要看看徐县令他敢不敢动手。狗县令，还不跪下！区区一块令牌，还想让我跪下？ 今日别说是九千岁亲自来了，就是他女弟来了，我也将就地正法。来人，将他给我绑起来！就凭你这些臭鱼烂虾，他们根本不敢动我。好啊，好一个猖狂的纨绔子弟！行，本县令今日就亲自绑了你，送入大牢。好你个狗县令，也敢捆本公子？你就不怕我先弄死你？公堂之上。 威胁朝廷命官罪加一等，我徐长生今日非但要绑了你，我还要将你亲手流放岭南，还拒别天地一个朗朗乾坤。<笑>好一个朗朗乾坤，流放岭南。可惜啊，你的机会，我现在就送你下银朝地府。养女要死了，这下可以成仙喽！公堂之上，岂容你放肆！ 你跳出来干嘛？我本来都要死了，你这不是添乱吗？县令大人，今日有我苏母亲在，没有人敢动一分毫。师尊说过，不枉杀也不乱杀。徐县令既然是一心为民的好官，那我就保护他。你敢打我？我打你又怎么了？常威，我给你机会，你这不中用啊你！你什么你？ 来人，将常威拿下！狗县令，你找死！大胆常威，目无王法，平常鱼肉百斤就算了，在公堂之上还想妄加祸害本官，今日不斩你，不能平民愤；今日不斩你，不能正我国威。今日我就要将你就地斩首，以儆效尤。好你个狗县令，你可知道我是九千岁的干儿子？你敢动我？ 九千岁定了，死无全尸。县令大人，九千岁可是女帝近臣，权势滔天。你若杀了常威，你恐怕必死无疑啊！行行行行，必死无疑，我求之不得啊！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将那狗东西给我拿下！谁敢找我？看来是没人敢斩。好。 我来斩你！徐县令疯了，居然敢杀九千岁的干儿子！原来我们一直错怪徐县令了，他是好官呀，千古真正的好官呀！好官，县令大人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！你杀了九千岁最疼爱的义子啊！去去去，他不畏生死，为民除害，我不能看着他死了。县令大人。 如今你已经杀了常威，九千岁一定不会放过你。我带你离开，远离京城。我走了，他们怎么办？人固有一死。啊。
或轻于鸿毛，或重于泰山。如果我的死能换来百姓安居乐业，死也足矣。我走了还怎么死？倒是你赶紧走，别挡了我成仙的路。你快点走吧，你走了才能保护这里的百姓，以后找个机会替我报仇，杀了这些畜生。没想到他死到临头了，竟然还在为我们着想。好一个固有一死，好一个铁骨铮铮徐成生，九千岁不来也罢，你若敢来，本帝断然不会放过你。九千岁口云大，刘公可是九千岁的心腹，这一下徐心烈要完蛋了。可惜了，一个铁骨铮铮的考官就这么没了。皇姐，这九千岁简直无法无天，咱不能放过他。不急，镇主还没来，你把常威杀了，现在刘公公你又该如何处置呢？常威，是常威，哎呦！看来传闻都是假的，徐长生铁骨铮铮，一心为民，根本就不是贪官。你杀了常威？没错，正是贪官。知道常威是谁吗？他可是九千岁的义子。常威仗势欺人，殴打百姓，强辱民女。别说他是九千岁义子，就是皇亲国戚，我也照他不误。放肆！就算常威有罪，哪轮得到你一个小小县令来杀他？九千岁知道了，一定会让你粉身碎骨。这卵都没有的东西，竟然敢咆哮公堂，藐视本官！来人，给我重打三只大板，打入铁笼！你敢？我可是九千岁的心腹，九千岁一定会让你死无全尸。粉身碎骨，惨是惨了点，能死就行。九千岁到。于县令，你好大的光威呀！恭迎九千岁。完了，彻底没救了。九千岁一来，直接宣判了许县令的死刑。哎，九千岁可是仅次于女帝的存在，他的话比圣旨都重要。许县令糊涂啊！谁说不是？九千岁要你三更死，谁敢留你到五更啊？就算是女帝的圣旨也不管用啊！镇主终于来了，你先去准备一下吧。是。九千岁。本帝早已等候你多时，朕倒是要看看你是如何草菅人命的。县太爷，九千岁已经来了，我们快点走吧。只要你跟我去天定寺，又没人能奈何得了你。我等着他来杀我。哪家义子？谁杀的？就是他，不仅砍了义子，还要把我也杀了，千万不能放过他。常威身犯何罪？你要斩他？义子鱼肉百姓，藐视律法，且在公堂之上威胁本官，为何斩他？倒是你九千岁深受皇恩，不会想包庇大人吧？百姓就他们，他们不过是最低贱的贱民罢了，他们的命都不够买我身上一件衣服。常公子看上他们，他们就应该洗干净送上门去。贱民，最起码他们有做人的尊严，倒是你们两个阿扎之，为了荣华富贵甘愿为奴，连子孙后代都不要，在我眼里你们连狗都不如。你敢说杂家不如这些贱民？我今天就要杀了他们。你杀他，我就杀你。大老爷，小民的命不值钱，不要因为小民而连累到您得罪刘公公。放心吧，有我在没人敢动，反正我死了就成仙，得罪谁我也不怕。哼，贱民，就是因为你害死了常公子，今天我就杀了你，给他陪葬。死太监，我给你撵了。我操！好东西，好大的胆子，咱家要杀了你。完了，阎王，这下死定了。徐县令他不要命了，居然敢当九千岁的面把刘公公的心腹给砍了。铁骨铮铮徐县令，杀得好。好，杀得好，这就是我大夏需要的栋梁之才。这都敢杀？传闻都是假的，徐长生一心为民不为强权，我天天会需要这样的人才，我不能让他死。你杀了咱家的义子和心腹，咱家要将你的骨头吐出来，一根一根的打断。我秉公执法，一心为民，你这个阉人有什么权利管我？老子先把你激怒，省得你犹豫不杀我。有什么权利？狗东西，睁开你的眼睛看看，
咱家手里的这把剑。咱家有先帝御赐的上方宝剑，王权特许，可以先斩后奏。莫说你一个区区的九品县令，就是朝廷的一品大员，咱家也能斩。上方宝剑，那我死定了呀！狗东西，可别说咱家没给你机会，现在你如果还能归顺于我，并且把自己阉了的话，我还能留你在我身边当狗。九千岁居然还有上方宝剑，这下徐县令要完了。当九千岁的狗，对徐县令来说也是一种晋升。你看他都要站起来了，应该是要投降了。连铁骨铮铮徐长生都屈服九千岁了，试问这天下还有谁敢跟九千岁叫板？没想到徐县令还是屈服于上方宝剑了，真是不敢大用。我徐长生铁骨铮铮绝不会与你这阿扎之人同流合污。今日就是血溅这高堂，我也要维护着大家律法。徐县令，我可以护你走。我不走，我走了谁来维护大夏律法？我走了还怎么送死？原来我们一直都错怪了徐县令，没想到他如此的忠义。铁骨铮铮徐县令为天下大义而死，我们会为你立碑，为你厚葬的。铁骨铮铮徐县令，铁骨铮铮徐长生，铁骨铮铮徐长生，铁骨铮铮徐长生。原来朕误会了，他是国之栋梁。我只是为了神仙而已，至于忠义只不过随手帮一下吧。那今日咱家就用这把上方宝剑杀了你，明正言行。我自横刀向天笑，去留肝胆两昆仑。来，砍死我！耶！赶紧砍死我！老子要神仙去，死之前还顺带替朝廷出了两个贪官，也不亏。住手！陛下，拜见陛下。女帝怎么来了？女帝，吾皇万岁！那我还怎么死啊？我怎么这么倒霉啊？尔等都免礼吧。见皇上。海公公，你真是好大的胆，竟然不顾国法妄杀朝廷命官。陛下，老奴没有啊。没有？朕在外面都看得一清二楚，你的义子玷污他人清白，还试图杀人，徐县令秉公办案，你倒好，一来就颠倒是非黑白。陛下明察，分明是这个县令胡乱判案。海公公，你真当朕是眼瞎了？自己的义子犯错还要明目张胆的包庇？陛下，老奴也是被那个义子所欺骗，老奴断断不知啊。不知？你掌管东厂多年，自己的义子犯错岂会不知？陛下明察，老奴断然不会包庇任何人的。滚出去！待到明日上朝，本帝自会处置。滚！是是。好一个铁骨铮铮徐长生！不错，大夏就是需要你这样的栋梁之才。唉，徐县令何故叹气？因为死不成了。因为陛下放虎归山啊。这九千岁他坏得很。朕自然知道，不然我也不会来这里啊。什么意思啊？陛下，不好了，衙门外被一伙叛军包围了。叛军？事情还有转机啊。千岁爷，衙门已经被我们包围，里面的人一个也出不来。很好。女帝呀、女帝，你以为咱家到京城来是为了救常威？咱家早就知道你微服私访到了京城，提前做好了布置，只要你一死，咱家就不是千岁，而是万岁万万岁万岁。去告诉那个狗县令，让他把女帝绑出来，否则的话咱家就带人杀入衙门一个不留。是。这可怎么办呀？县衙已经被叛军围了，我们这是要死定了呀！这里面的狗县令听着，只要交出女帝，饶尔等不死，否则杀无赦。果然还是冲着朕来的，九千岁终究还是造反。县老爷，我们要不把他送出去，死道友不死贫道啊！把陛下送出去，陛下不一定会死；不把陛下送出去，怎么都得死啊！徐县令，你铁骨铮铮，你不能看着我们去死啊！罢了，朕出去会一会他们，此事与尔等无关。不，我去。
陛下，你先走，要死也是我先死，他们想要你死，就从我的尸体上跨过去。识君之路，担君之忧，我身为陛下的臣子，岂能眼睁睁看着陛下去死？铁骨铮铮，忠义无双，这才是朕的肱骨之臣呐。才不是，我只是为了自己成仙。狗县令，你还敢出来送死？大丈夫身居天地，当为国尽忠，死又何惧？来吧，好好一个铁骨铮铮徐长生，看这次谁还能救你！动手，杀他！九千岁，你已经被包围了。大夏龙卫，九千岁，陛下早已料到你会叛乱，特意让我率领大夏龙卫埋伏在此。常威只是引诱你出动的棋子罢了。就算徐县令不审判他，我也一定不会让他活到明天。啊！还有这事？就不能等我死了再出来吗？徐县令，你果然铁骨铮铮，不畏生死。这不可能！有什么不可能的？海公公，这些年你胡作非为，当真以为朕什么都不知道吗？朕只不过是寻求一个机会，把你和你余党都一网打尽吧。你当真以为朕会独自前来京城吗？把叛军给我拿下！海公公，你大势已去，还不投降？我投降！咱家是三朝元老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！主陛下，饶咱家一命！你试图谋反，乃是死罪。咱家知道是死罪，咱家这些年贪污了数十万黄金，一分都没敢用啊，全藏着呢。陛下如果饶老臣一命，我愿意全部上缴国库。你死罪难逃，不过你要是交出你贪污的银两，朕可以考虑给你留一个体面。谢陛下，谢陛下，咱家就是死了，也要先杀了你。陛下，机会来了。徐长生，你你中了我的化骨绵掌，根本活不过明天，咱家就是死也要拉一个垫背的。徐长生，这下终于可以死了。陛下，徐县令中的乃是化骨绵掌，非大宗师内力不可化解。我来。没用的，得靠大宗师的内力从内而外方可化解。你身为宫廷首席御医，连个化骨绵掌你都治不了吗？陛下，不是臣无能，这化骨绵掌乃是江湖绝学，非大宗师内力不可化。可徐县令只是一个普通人，一日之内绝无可能让他拥有大宗师的内力。皇姐，九千岁还是不肯给解药，他死太急，朕饶不了他。走。你们还是准备后事。御医，你的药箱中可否有春药？有，可这对他并无用处。我知道，能否给我一些？你也出去吧。是，何必呢？你身为一个小县令，却为了忠义奋不顾身，就这样死了，让人着实感到钦佩。虽然你已无药可救，但是我能救你。传闻苏仙子的修行身法特殊，若是与别人双修，可将一身内力半数还给同床之上。苏仙子，你的修行我们可要
均沾了。你铁骨铮铮，忠义无双，我又为何不仁？真没想到，在死之前还能做一场美梦，好真实的触感。反正都是梦，一次性爽个够。我没死啊！老爷，您的簪子掉了。我的簪子？苏姐姐留给你的。苏墨清，他人呢？走了。原来那是真的。来人啊，把徐长生的尸体收敛好，准备厚葬。徐县令，你没死啊？我也不知道。你不是明明？原来如此。徐县令，既然你没死，那我有一件事想告诉你。什么事啊？济南王趁我们对付九千岁的时候，率领10万禁军包围了皇城，早上还把我皇姐给关押了。那关我什么事？现在谁都不敢去救我皇姐，去了也会被济南王所杀。我告诉你，是希望你能帮我想想办法。去了就是送死啊，那不正合我意？我去救陛下。好啊。哪里来的弓箭手？是什么弓箭手？这怎么回事？哪来这么多弓箭手啊？这莫非是政变？靖南王有令，今夜任何人不得入宫，胆敢踏进一步，死！看来靖南王发动政变了。走走走，赶紧回去，省得让靖南王当成吕帝的忠臣给杀了呀！对对对，回家睡觉。真没想到还能遇到这种好事。尔等不敢进去，就把路给我让开。哪来的九品官，敢在这里大放言辞的？这不是京城县令徐长生吗？你一向贪财好色，贪生怕死，如今怎么敢进去了？我看他呀，分明就是在作秀。你们全是神箭手，百发百中，箭无虚发。你要敢进去，我叫你爷爷。神箭手，那不正合我意？上次没死成，这次我进去了，不得把我设身自卫。如今陛下有难，尔等群臣失君之路，却不担君之忧，实在可恨至极。天子蒙难，身为群臣，当以忠君报国，以死明志。哼，大话说了一大堆，有本事你进去呀！光说不做，我看你是一个怂包。本官虽然是九品，但是啊，至少敢为忠义而死。我看他是疯了，他独闯宫门，难道他不怕死吗？自古独闯宫门者兼民垂心使，看来他为了民而不要命呢。站住！你若再敢往前一步，我就让人放箭了。正合我意。放箭！能不能射准点啊？这只是对你的一个警告，你若再敢往前一步，我将万箭齐发。来呀、啊！尼玛，那这些弓箭手都眼瞎吗？真的射不中？不对呀、啊，这么多弓箭手，就算闭着眼也能射中。他们这射不中，莫非是另有目的，故意放我进去了？算了，不管有什么意见，只要能弄死就行。没有人了吗？你若再敢往前一步，杀无赦。好啊，我走，来杀我。靖南王来了！靖南王来了，这次能死成吗？独闯宫门者，死！靖南王来了，我们要不要过去？得过去向靖南王表忠诚才行，要不然日后可能会被清算啊！可是有弓箭手啊，怕什么？这个小精灵不也想进去吗？跟着他，没事儿。靖南王来了，那我不是死定了？你身为皇室之人，竟然敢绑架领地，以下犯上，其罪难容，其过当诛。你这个狼心狗肺之人，不忠不孝之徒，纵然你今日夺取政权，来日必将背负千古骂名。行，
你很有勇气，来，快来杀了我！无论是铁骨铮铮啊，连靖南王都敢骂。是啊，他就不怕靖南王一刀砍着他？拜见靖南王！诸位爱卿，你们想见陛下是吗？臣等想见一见陛下。好，先上来。还不杀我？难道是我骂的不够狠？诸爱卿，想见陛下可以，你们说说，这是狼还是狗？这不就是狗吗？胡说，这明明是狼，是本王亲自猎来的西北狼王。没错，哎呀，靖南王捕获的这狼王啊，一看就是身经百战，凶狠好斗。只有靖南王这样勇武善战之人才可将你驯服。恭贺靖南王喜得狼王。靖南王威风凛凛，俘获此等猎物，可喜可贺，可喜可贺啊。恭贺靖南王。诸爱卿很有眼光嘛。古有指鹿为马，今有指狗为狼，你们还真是让我大开眼界啊。满朝文武都是一些素餐失位之辈，竟无一人敢说正话。大胆，一个小小的县令竟敢有你说话的份儿！乱臣贼起，你枉活三十有六，只会阿谀奉承，助纣为虐啊。你什么你啊，你这条断脊之犬，周灭之徒，只会在本官面前嘤嘤狂吠，我从未见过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浩然匹夫，苍然老贼，宋时你今日颠倒黑白，戏弄文武百官，来日你必将遗臭万年。你找死！要杀我就快杀，粉身碎骨魂不怕，要留忠义在人间，大丈夫何惧一死。我都骂得这么难听了，靖南王想不杀我都难。没想到这徐县令真是个肱骨之臣呐、啊！面对着靖南王的压力竟然毫不畏惧。铁骨铮铮，忠义无双，可惜生不逢时啊。靖南王，此子牙尖嘴利，辱骂于您，还请靖南王替他千刀万剐，剐了他！何须千刀万剐？要杀我，一刀砍了便是。嘿，哎，千刀万剐，臣死了，赶紧杀我，好让我成仙。进去吧。啊？你不杀我？我都骂他这么难听了，还不杀我？莫非他是个……我是很想杀你。带你进去便是。你真的不杀我，还让我进去见你弟？靖南王，靖南王，您这是何意啊？是啊，为何要放他一个小县令进去啊？尔等休要多问，回去。陛下到底在做什么？参见陛下。你居然没死？是啊，我还活着。朕果然没有看错人，徐县令，你很不错。陛下，这靖南王谋反，发动了政变，你不做准备吗？他并没有谋反啊！靖南王乃是本地的人，为的就是试一试百官的忠诚。靖南王盖世无双，手握数十万禁军，居然是你弟的人。只是朕没有想到，满朝文武只有你一人通过了考验。徐长生，朕问你，你为何敢来救朕呢？我来救你个毛，我就是来成仙的。不过女帝这么勇猛，连靖南王都能收服，配合他演戏，我要是能把他在龙椅上给玷污了，他该不得杀了我？因为我喜欢你。本帝乃是大夏帝王，绝无至尊，你不过一个小小县令，竟也敢觊觎本帝，你若是还敢有这种想法，本帝即刻杀了你。有想法就要杀了，那我要付出行动，不是必死无疑啊。站住！你想干什么？信不信本帝我……陛下，我爱你入骨，如果可以得到你的话，我死也不怕。这死前能一吻女帝芳泽，值了。你该死！朕要诛你九族。陛下，臣没有九族，要诛就诛我吧。于长生，
你别以为你忠义无双、铁骨铮铮，朕就不敢杀你。陛下，臣很有意思。陛下，臣跟你说，臣外狗先例，敢侮辱皇上，看我杀了你！王叔，且慢。陛下，此次王叔，你今夜累了，先回去休息。陛下，王叔，我贵为女帝，天下间的男人没有一个敢靠近，只有徐长生。他不仅敢，而且还……徐长生忠义无双，铁骨铮铮，一心为民，这不就是朕想要的男人吗？徐长生，我告诉你，胆敢辜负陛下，就算天涯海角，我都不会放过你。哎哎，你别走啊！你倒是杀了我！朕告诉你，就算你得到朕的人，你也得不到朕的心。今夜之事，你若是敢说出去半个字，朕割了你的舌头！想要成为本地真正的男人，就必须得有镇压天下、气绝山河的气势。这是我对你最后的考验。你要是能镇压天下，那朕就让你当皇帝，朕当皇后。你突然把我杀了！你穿起衣服就不认人。他为什么不杀我？难道是我太强了？靖南王到底造反了没有？这快辰时了还不上来，看我的！靖南王殿下，吉时已到。还请殿下登基上位啊。哼，你说什么呢？登基称帝啊。陛下驾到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诸位爱卿人礼吧。谢谢陛下。两位爱卿何故慌张？陛下，昨夜靖南王试图造反，老臣拼死阻拦，请陛下逮捕靖南王。费爱卿，你可真是个忠臣的。昨夜朕请皇叔陪朕演一出戏，尔等群臣侍中侍奸，本帝心中自有分晓。昨夜之事，朕自会调查清楚。尔等且先回去准备吧。但今日上朝，朕还有一事，皇叔你替朕说。启禀陛下，据探子回报，城外有一天地会据点。诸位爱卿说说，这天地会朕该如何应对呀？哈，陛下，天地会乃江湖最大的势力，你们高手如云，若是贸然调查，肯定会打草惊蛇。老臣认为，应调集300,000禁军包围，才能一举歼灭。没错，这天地会就是龙潭虎穴，谁去谁死啊！只有动用军队，方能铲除。天地会，谁去谁死啊？朕自然知道这天地会难以调查，但若是京城外，天地会的据点只是一个分舵，朕出动大军，仅仅只是为了镇压一个分舵，那岂不就是告诉他们，朕怕他们吗？啊，陛下，陛下，臣愿意做，臣愿意镇压天地会。你凭什么去镇压他们？凭我的三春入蛇，去骂他们一顿，让他们杀死。哼，一个小小的县令还敢在这里大言不惭。天地会一心想颠覆我大夏政权，你以为凭你一张嘴就能说服他们？没错，这满朝的文武都不敢轻易前往，你一个小小的县令也敢去？哼，我看你呀，分明是想在陛下面前表现罢了。徐县令，虽然你铁骨铮铮悍不畏死，可天地会可不会和你讲道理。陛下，臣愿意立下军令状，若不能镇压天地会，臣愿意以死谢恩。得留个保险，万一这天地会死不成，回来我也得死才行。徐县令，你可知立下军令状代表什么吗？当然知道。陛下，既然徐县令敢立下军令状，那老臣同意下去。还请陛下成全徐县令的忠义。没想到还有人上赶着去送。徐县令，你当真想好了？还请陛下成全。
徐县令，这朝堂之上，你若是想要谁陪你一同前去，尽管说，朕一定答应。我陛下，臣愿意独自前往。铁骨铮铮不畏死，忠义无双为天下。徐县令，你的忠义必像名留青史。真是没想到，满朝文武竟不如一个小小的县，真是可笑，可笑至极啊！哪有什么忠义啊？不过就是想去送死好陈仙罢了。这里就是天地会的据点了，可以进去送死了。尤仲，你说徐县令他敢不敢来？他立下了军令状，要是不敢来，回去也是个死。徐县令到死他也不会想到，朝中的据点由我们两个做主。我们两个在朝为官，在外为叛贼。是啊，哎，不过朝堂上是不能待了，玉帝已经对我们起了疑心。左龙大人、右虎大人，有人闯入我们据点，来了，把他带进来。是。徐县令啊，我们又见面。徐县令，你不是说要靠三寸不烂之舌就能说服我们吗？你说，我们听着。没想到竟然是你二人啊！反正你也走不出去，也不怕告诉你，其实我们两个早就投入天地会了。天地会，左龙右虎听说过吧？就是我们俩。没想到你二人真是奸臣。不过正合我意，换成别人还不一定会弄死我呢。小子，死到临头还有什么想说的？二臣贼子，断己之权，衣冠禽兽，你二人有何脸面面对天下百姓啊？你还敢骂？来人呐！把他给我绑起来，我要让他万箭穿心而死。是。骂呀，继续骂呀。小子，你是第一个敢骂我们的人，也是最后一个。乱臣贼子，有本事杀了我。好，我成全你。好啊，射准一点。我怕疼。倒还真是铁骨铮铮，忠义无双。可惜呀。你得罪了我们两个。住手。哎，您别停下，射死小爷我。拜见乡主大人，敢问乡主您为何来此？有任务。乡主，你谁呀、啊、你干嘛阻止他们杀我？为何要杀？乡主，此人发现了我们的据点，不得不杀呀，否则我们会被暴露。没错，他还辱骂我们两个。难道你们忘了师尊曾说过的话了吗？我师尊曾说过，不杀一个好官也不放过一个贪官，而他铁骨铮铮，忠义无双，一心为民，应当为我天地会所。相主，他是朝廷的走狗，只忠于女帝，不杀不行啊。此人铁骨铮铮，一心为大夏，留着对我天地会不利啊。就是，你们不杀我，回去我就给你们举报了。我都这样说了，要是再放过我，有点说不过去了吧。相主，你听到了吧？我以我相主的身份担保他，让他加入天地会。哎呀，别啊！我想死，我想成仙，我不想加入天地会。相主，你要救他可以，不过你也违反规定，要接受上刀山下火海的惩罚。上刀山下火海？你是诚意？好，我去。上刀山下火海，那不是送死吗？此番刑罚皆由我而行，我去你去。倒还真是铁骨铮铮，小子，这上刀山可比万箭穿心来的更。小子，你这刀山走一遭，必死无疑。虽然上刀山有点疼，但只要能死就行。是又如何？我去便是了。他既然愿意为了我上刀山，我果然没有看错人。徐县令，不管如何，我都会保护你。小子，你可看清楚了，这可是真实的刀山。怎么怕了？我告诉你，你要通不过测试，你今天必。倒也不是怕，就能不能给我个痛快。我是不是怕死，但我怕疼呢。想要痛快才可以。
你只要答应了测试，可就没有回头路了。你今天必须得走上这刀山。我不走行不行？不行。我的意思是，我扑上去。可以，可以。希望不要太疼啊。天体，我来了。这怎么回事？他体内有内力护体，难怪敢参加测试，真是岂有此理！起来吧。啊，这都没死啊？他有没有天理了？你体内有我大宗师的内力，但是你没有经过修炼，所以你不会主动使用，只有受到伤害时才会激发出来。小子，你别得意，就算是这样，你也别想活着离开。天地会双杀何在？把他给我剁成肉泥！这刀山傻子，你们两个劈柴总能劈死我了吧？老天爷，别再玩我了啊！来吧，砍死我，我不还手！啊！这怎么可能啊？不对劲儿！他体内的内力达到了大宗师，他哪来的呀？嗯，原来是他，那我还怎么死啊？徐县令，恭喜你通过了考试。得亏我聪明，做了两手准备，在朝堂上立下军令状，回去了也是死。也是，一定不能让这个臭小子回去。否则你我难逃一死，找机会弄死他。你要干什么？我怎么觉得你有点眼熟？哎，你把面纱摘下来再说。徐县令，你的忠义我早有耳闻。如今大夏王朝女子当政，有违朝纲，奸臣祸国，贪官横行。我天地会意在整顿朝纲，正需要你这样。行啊，你把面纱摘下来，我反正我也是一个将死之人，你们之间的事我才懒得管。我只想知道你是谁。相主大人，就算他假意加入我天地会，也必然会背叛。我没错，他要加入天地会，必须要总督我同意才行啊。我同意了。拜见总舵主。拜见师尊。免礼吧。你们几个先下去，我有话和徐县令说。是。唉，可惜了这一身的内力啊。什么意思？哦，没什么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就加入我们天地会。你铁骨铮铮，忠义无双，我早有耳闻。我要是不呢？杀了我！杀了我！院长，拍死我！果然是铁骨铮铮，这传闻果然不假。你知道我们天地会是干嘛的吗？不就是对抗朝廷的？没那么简单。我们天地会志在维持这天地之间的秩序，拯救黎民百姓于这水火之中。如今这大夏已是风中的残烛，持续不了多久。你一心为民，岂能居于这贼中？如今你只需要答应我一件事情，事成之后你来做这当世的丞相，大展宏图。没空，不办。我一心求死，可没空给你天地会办。你就不想知道是什么事情吗？你说，我保证拒绝。刺杀女帝。刺杀女帝啊，这不是找死吗？这我可拒绝不了。你居然答应了。为了天下百姓，为了世界和平，吾辈亦不如此。我果然没有看错人。不过这刺杀女帝十分凶险。你可要考虑清楚，
哎，没所谓，我之前就刺杀过一次。什么？没什么，我是说别人见他不容易，我见他方便。好，这百姓苍生可全都靠你了。来，这是我们天地会的令牌，你拿着，从今往后你就是我们天地会的人了。好，我这就去办。女帝啊，现在我投靠了天地会，还要回来刺杀你，你想不杀我都难啊！军令状加上刺杀，我有100个脑袋都不肯，这次必死。总舵主，他可是只忠于女帝啊，你真的相信他？为何不信？反正我又不会损失什么。可是废还游众，立刻去通知九千岁，一旦女帝遇刺，让九千岁立刻起兵夺权。他在京城这么多年布下了无数案子，也该起。是。师尊，九千岁也是天地会的人，可他明明是一个贪官，无恶不作。吾儿，若是这九千岁不作恶，又如何能败坏得了大夏王朝？放心，一旦政权更替，我定会杀了他。所以大夏的贪官大多都是天地会的人吗？站住，女帝请殿，闲杂人等不得入内。你知道我老婆就是你。住口，放他进来。是。朕不是说了吗？你和我的事情不允许说出去。我没有。你离我那么近的，有违君臣之道。自然有。天地会，你说服了？没有。没有，没有，你还敢回来？你当初可是立下军令状的，就算朕不杀你，那满朝文武也要杀你。所以嘛，我来刺杀你。你，我。来呀！徐长生，你最好给朕一个解释。我没什么好解释的，我就是来刺杀你的。徐长生，你，陛下，这是天地会的令牌。天地会，你加入了天地会？没错，而且我还是天地会的重要成员。许长生，是朕看错人，把他打入死牢。你日我斩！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是把自己都给了？竟然背叛朕！你的良心都是被狗吃了吗？谁要刺杀你？皇叔，君念，有什么事要跟皇叔说？皇叔替你出气。徐长生，他加入了点滴会。什么？是他，这个贼子夺了你清白不说，还要刺杀你，本王一定要将他碎尸万段。不用了，我已经把他打入了死牢，你日就会混账。本就该如此。可是我想不通，他明明那么忠义的一个人，为什么会背叛我？他就是个小人，之前的忠义都是装的。为什么呢？等等，协调有问题。这没开刃。所以他不是想杀我。他不是想杀我的。刚刚他每一个动作好像都很慢，好像都很容易躲开。那他为什么要加入天地会，还要刺杀你？他一定是假意刺杀我，然后引诱天地会出动，
最后再一网打尽。本朝确实有很多官员跟天地会有勾结，只是没有证据。他刺杀你，他们必定会造反。是我错怪他，是我错怪他了。那我把他放出来。不用，既然他想演这一出戏，那朕就配合他。皇叔，此事就要麻烦你了。哎，靖南王有令，京城县令徐长生昨夜潜入皇宫，行刺女帝，造成不可挽回的后果，现将其五十斩首。这下终于可以死了。女帝，你身体都给了我，我怎么可能真的杀你？我所求不过只是一死罢了。徐县令把女帝给刺杀了。是啊，女帝已经驾崩了，要不然靖南王也不可能下旨。千岁爷，消息属实，女帝已经被徐县令给刺杀了。好，女帝一死，靖南王不足为虑。陛下呀，陛下，你以为把咱家关起来，咱家就出不来了？在这朝廷之中，大半都是咱家的人。千岁爷，别忘了，靖南王还有300,000的禁卫军啊。怕什么？禁卫军早就被调走了。我的天地会在边疆制造骚乱，这皇宫之内就只剩下数百人了。随咱家杀入禁区，夺取政权。不好，中计了。九千岁，别来无恙。你没死？怎么，你当真以为徐长生会杀朕？九千岁，徐长生铁骨铮铮，忠义无双，连死都不怕，怎么可能刺杀陛下？可恶的徐长生，咱家要把你碎尸万段！九千岁，你已经被包围了，还不速速投降。就凭这几个人也想杀了咱家？九千岁，大势已去，还不乖乖投降？咱家要走，谁能拦得住我？你，我开。我不敢把他们全部都绑起来，迅速打入大牢。来人，绑了！快点，快点！这次多亏了许长生，要不然我们真不知道朝中还有那么多叛徒。是啊，徐长生以身入局，胜天半可谓是可敬可佩。哎，他人呢？在刑场问斩啊。行。哎呀，我怎么把这事儿给忘了。大哥，赶紧砍我，砍完了好回家睡觉。时间不到，我可不敢。那谁，赶紧把我砍了，我赶时间呢。求生的我见过无数个，这求死的我还是头一次见。爷吧，这就成全你。给我动手。是，这才对嘛。早点把我砍了，我好成仙。要是晚点砍，鬼知道会出什么变故。大哥，看准一点啊。放心，保证一刀我都不想。呀，你妈，我就知道有变故，大哥别提，快砍啊。哎，母亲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带你走。凭你赶紧走吧，这里是皇宫刑场，大内侍卫可多了。我不能看着你死，我。母亲，我可以死，但你不能知道。把他们给我拿下！我以残血护你离开，快走。我已经是你的人了，
要死一起死。你，我死了就成仙，你死了可就真的死了，何必呢？把他放下！你们谁也不用走。金丹王，你要杀就杀我，放他走他是无辜的。徐县令，我可舍不得杀你啊。什么意思啊？陛下有旨，宣徐长轩入殿。我都刺杀女帝了，他都不让我死啊！徐县令，你费心了，逆贼之事已经解决，有劳了。啊！徐爱卿，你受苦了，朕没能在第一时间去救你，差点让你被砍了。不，你们要再晚来一点，我头就被砍掉了。此番是朕之过，没能明白徐爱卿你的良苦用心。其实你并不想杀我，你只是想引蛇出洞。不想杀你是真的，可引蛇出洞我没想，谁知道天地会这么蠢。徐爱卿，你先下去休息，待会儿朕带你前去宗祠祭奠历代先帝，以表彰你的功绩。你对朕百般用心，朕要带你去宗祠，告诉历代先帝，你是朕选中的男人。宗祠，宗祠可是神圣的，自古以来便是皇室最重要的地方。我要是捣毁宗祠，不是必死无疑啊！是，总舵主，您就不该相信徐长生，他不过是女帝身边最忠诚的一条狗罢了。这封文损失惨重，朝廷中的妻子几乎被拔，就连九千岁也被杀杀。咱们天地会这次损失惨重，您可要给兄弟们一个交代。急什么？舵主，皇宫里有消息传来，你弟即将率领皇亲贵族和徐长生前往宗祠祭祀历代先帝。知道了，下去吧。各位，这机会不就来了？总舵主，您的意思是？你们两个去宗祠安放炸药，等女帝祭拜先帝的时候，必然会点燃炭盆，到时候我要让他们所有人都尸骨无存。太好了，这次要让徐长生死无葬身之地。徐长生不能死，我得去通知他。母亲，你的修为现在极不稳定，这次的行动你先不要参与了，跟在我身边就好。是。哎，站住！宗祠重地只有皇亲贵族才能进，你一个外臣老是在外面跪着。就是，让你跟着已经是天大的恩赐，你还想进？你配吗？让他进来。陛下，这皇家重地他一个外臣还是个县令，没资格进准。陛下说让他进，你们没听到吗？陛下说让你进去，你没听到吗？哎，皇叔，我们就是逗逗他。哎，看什么呢？这地方让你进来已经是天大的恩赐了，还不赶紧跪下？历代先帝的灵位全在这，岂是你一个小小县令能窥视？我就敢了，你打我？你看可以，但你最好别乱动啊！这里任何一样东西你弄坏了，可都是罪，是吗？我碰了你，这是大逆不道！徐长生，这里是宗祠，你知不知道你在干什么？徐长生，你知不知道这里是皇家最为神圣之地？你敢捣乱，谁也救不了你。我当然知道。徐长生，住手！陛下，此子大逆不道，毁坏皇家祠堂，该灭满门。陛下，这是历代先帝安期，可能就破坏先帝灵位，此举有损我皇家颜面啊！徐长生，你最好给朕一个解释，不然朕是饶不了你的。我没什么好解释，我就是动手啊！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对历代先帝不敬，哪怕是我皇姐也保不住你。臭小子，陛下是看在你忠义的份上才让你进来啊，可这儿不是你能放肆的地方。陛下，请将他斩首，平静先帝愤怒。请陛下立即斩首。徐长生，我真的没有想到你会如此的不知礼数，
你现在跪下，或许朕还可以饶你的命。我不跪，陛下。来人！徐长生不知礼数，公然破坏祠堂，将他就地正法，一笔先帝之怒，斩！住手！皇叔，我和皇家祠堂可是死罪，你不能放过他。没错，他将我皇家颜面踩在脚下，必须得死。陛下，你看这是什么？这是炸药，宗祠怎么会有炸药？待会儿一旦点燃，会瞬间引爆，到时候我们所有人都是粉身碎骨。若非徐县令出手破坏，恐怕我们已经尸骨无存。徐爱卿，是朕误会你了。陛下，你听我解释。不用解释，朕知道这个炸药一定不是你放的。这确实不是我放的，我只是我。徐爱卿眼光独到，一眼就瞧出了宗祠内有炸药，他为了救我才出手推翻了宗祠。朕理解，朕知道，朕也不怪你。等回去之后，朕要重重封赏你。你们觉得呢？多谢徐县令。麻了，到底是哪个没屁眼的家伙破坏我好事啊？姚忠，你说我们两个暴露了没有？我上哪知道呀、啊？你二人紧张什么？不会害怕我把你们加入天地会的事告诉你爹吧？你胡说！你这是诽谤！我告你诽谤啊！你们嘀嘀咕咕什么呢？算啥了？陛下驾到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完蛋，陛下还没死，这次死定了！诸位爱卿，免礼吧。谢陛下。今日徐爱卿以身入局，铲除天地会据点，朕特封其为监察御史，监察百官。众爱卿，你为如何啊？陛下圣明。多谢陛下。诸位爱卿，有事启奏，无本退朝吧。恭送陛下。有忠，你说他为什么不揭穿我们？我哪知道，不过不揭穿更好。你们两个可是天地会的内贼，揭穿了谁来弄死？又是那个该死的徐长生，可恶，他懂我。明明炸药藏着隐蔽，他怎么发现的？董舵主，徐长生一日不出，我们就一日不得起兵造反。母亲，虎儿在。母亲，你曾经长期潜伏在徐长生身边，得到过他的信任，现在我要你回去把这瓶断肠散喂给他。师尊，可是徒儿，为师知道你心中还是牵挂着徐长生，他是忠义，是铁骨铮铮，但是他跟咱们天地会不是一路人呀。徒儿明白。切记不可感情用事呀。是。哎呀，又他妈没死成。老爷，洗手吃饭了。行，你回来了，母亲，谢谢天。谢谢。大人请自重。怎么了，母亲？没怎么。母亲，你的簪子我给你戴上吧。母亲，我可以死，但你不能死，明白？那一起坐下吃饭吧。我去倒酒。师尊，他是个好官，我天地会为什么要杀好官？切记不可感情用事。长生，对不起，不能跟你白头偕老，但我能跟你不负黄泉。
我说怎么奇怪呢？原来是想下毒毒我，那正好。母亲，多吃点，多吃点菜。老爷，我给您倒酒。老爷，我敬你。母亲，女孩子家家，喝什么酒？母亲倒的酒就是好喝。哭什么？是不是感动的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用说对不起，该说对不起的是我，是我占了你的便宜。母亲，我知道你有苦衷，我不怪你。但你还记得我说过什么吗？我可以死，你得活着。傻丫头，哭什么？你要好好活着，明白吗？杏儿。老爷，你有什么吩咐？我死了之后，替我照顾好他。你不会死的。这次我是真死了。哟，御史大人在家呢。杏儿，你去照顾吴母亲，我晚点就来。是。你们两个什么事儿？哎呀，自然是来看望许御史了。是是是是是。有事就说，有屁就放，没看到我正在吃饭吗？你哎呀，哎呀，别生气呀、啊！我们来找御史大人，自然是有要事要谈。什么事？你看，同朝为官，这低头不见抬头见的，我想请你一起吃顿饭呢。吃饭就不必了，你没看到我正在吃吗？许御史，给个面子，来日在朝堂之上也好办事儿。是，他不会要害我吧？正好。我死在他们手上，好让女帝铲除这两个贪官。好啊，你们先去，我晚点来。对呀，嬷嬷等你啊，等娘。母亲，朕成仙之后，我再给你一份大礼。这回咱们把他毒杀了，女帝怪罪下来怎么办？嗯，他死于非命，谁知道是我们干的啊？没错，徐长生铁骨铮铮，忠义无双，哪怕他现在不举报我们，保不齐日后也会举报。刘忠，毒药准备的怎么样？放心，我花高价从天地会的手中买了福星草，无色无味，吃下去之后会在三日之内心脏爆炸而亡，哪怕他有大宗师的内力都无法化解。此毒可有解药？保证没有。好，此次他徐长生必死无疑。哎呀，徐御史，你可算来了，我们等候多时了呀。不好意思啊，来晚了。来来来来，里面坐，里面坐。坐坐坐。徐御史铁骨铮铮，不畏生死，是吾辈之楷模呀。那是自然，不像某些软骨头，哪边强就跪哪边。徐御史，我们给你面子请你吃饭，你可别给脸不要脸。给脸不要脸怎么了？哎呀，徐御史别生气嘛，这可是京城最著名的美酒竹叶青，你可得多饮几杯呀。请喝。好。来来来来，继续继续。好酒量啊。好酒量，好酒啊。这酒也喝了，菜也吃了，你二人是不是该说说正事了？哪有什么正事儿，只是请你过来喝顿酒而已。哦，没有吗？你们这两个叛徒不会就是想单纯的请我吃顿饭吗？岳克，哪怕你现在是个御史，在我天地会的面前也是个蝼蚁，这里面的水可深着呢。没错，你以为朝中
就我们两个是叛徒？朝廷还不止你们两个叛徒，当然不止了。徐长生，我们知道你铮铮铁骨，忠义为民，但是你要跟我们死磕，那我们也绝不会坐以待毙。有本事对我动手。反正你也活不过明天，也不妨告诉你已经中毒了。你们怎么知道？难道西木青跟他们是一伙人？你刚刚喝的酒啊，被我们两个下了毒，你活不过明天。徐石，这酒好喝吗？吓我一跳，原来这酒有毒啊。你知道有毒你还敢喝？反正必死无疑了，多喝几杯也没事嘛。啊，不愧是铁骨铮铮徐长生，吾等敬佩。这酒也喝的差不多了，你妈人还有事吗？我走了啊。嗯，好酒啊。坦然赴死，铁骨铮铮，这徐长生是我见过最不怕死的一个人。是啊，可惜啊，他看不到明天的太阳了。我们也安全了。你说他会不会去找解药？他找不到，福星草乃是世间剧毒之物，只有天地会祖诺龙手中的断肠散可解，而且断肠散也是毒药。他许长生再聪明，也不会想到以毒攻毒。那我就放心了。今天晚上好好陪我，任君宰宅。我告诉你啊，等我死之后你就离开景山，好好的活着。等你死后我会和你一起入葬。死哪有那么容易。仙儿，准备后事吧。好嘞。郎君慢走，奴家随后就到。他怎么了？陛下，徐御史他死了。不可。郎君慢走，妾身来了。徐长生，朕命令你起来，你起来！水，给我水。嗯？我不是死了吗？谁他妈又救活我？朕不让你走，谁也带不走你。啊！我不是中毒了吗？我怎么还没死啊？皇姐，徐御史中的毒已经查出来了。说。回陛下，徐御史中的毒乃是断肠散和腐心草，这二者皆是剧毒。吃下之后就算是大宗师的内力也化解不了。那我为什么没死啊？且听我说完。这二者分开皆是剧毒，可巧就巧在这二者相生相克，彼此能够化解互相的毒性，也就是所谓的以毒攻毒。啊，还有这种事啊。嗯啊，
早知道我有这么好的运气，在穿越之前我就去买彩票了。王姐，据我所知，这两种毒药都是只有天地会才有。查案，严查！敢躲害朝廷命官，无论是谁，朕都不会容忍。许爱卿，你可知道是谁？你说出来，朕绝不轻饶。陛下，此事交给我去查吧。一个是我女人，我肯定不能说。费魂和尤仲那两个家伙，我得留着他们弄死，更不能说。好，那若是徐爱卿遇到阻力，可以随时来找朕。啊，这是朕的令牌，只此令牌可以在皇宫内畅通无阻，包括朕的寝殿。啊？这话什么意思？你为什么不举报我？举报你什么？举报你是天机会的吗？你知道了。我又不傻，刚才我就听出来了。可是你铁骨铮铮，铮义无声，可是我却……你是我的女人，这比什么都重要。什么铁骨铮铮，我只是一心求死而已。哎，还得想着办法去死才行。不过好在费魂和尤仲还活着，那两个家伙肯定想弄死，得告诉他们我还活着，给他们上点压力。宋舵主，救命啊！怎么了？你们二人暴露了？不是，是徐长生他没死，还写信威胁我们说要报复我们。这什么？没死？我明明已经给他下毒了，他怎么可能没死？我们也不明白啊，我们给他下了剧毒抚心草，结果他还是没死。原来是你们给了他解药呀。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家伙。这我们没有啊。我给他下了断肠散，你们给了他抚心草，不是给他解药是什么？哎呀，我们也不知道啊。董舵主，此事也不能全部怪他们。徐长生一日不出，我们就一日不得进入京城。圣母，不能说本帝被各地动力都等不及了。四大宗主上前听令。是。你们就埋伏在衙门的附近，等徐长生一出来就动手杀了他。遵令。徐长生，你是逃不出我的手掌心的。希望费魂和尤仲那两个家伙给力点，趁早把我给杀了。实在不行，来个人随便把我砍了也行。徐长生，你死定了。我操，说什么来什么。徐长生，对不起啊，那来吧，赶紧杀了我，要是被靖南王发现可就杀不了我。我们四大宗师出手，就算靖南王知道了，我们也一样能杀了你。知道你们牛，赶紧杀我，坏人死于话多，你不知道。给我死。你怎么出来了？我是来救老爷的。谁让你救了？我想死啊！你真的想死？你说呢？和你死了就成不了仙了。你到底谁啊？你猜。我哪知道？你怎么知道我的秘密？我师尊明明告诉我。你师尊骗了你。什么意思啊？你师尊是不是跟你说，只要鸡吃完了米，狗吃完了面，火烧断了铁锁，人间就能降雨？而你为了拯救苍生私自降雨，惹怒了天地，要在人间历劫一万次才能重归天庭，是吗？嗯。是你师尊骗你的，你私自降雨，但天地并没有罚你，是你师尊假传玉帝旨意，让你呢在人间历劫，为的就是骗取你的长生根。长生根？没错，你是长生仙，可以长生，可是你师尊不能，所以他就设局害你，而这一世是你的最后一世。如果你被杀死，长生根就会被你的师尊夺走，只有你自然的老死能完成蜕变，由长生变为永生。所以我一直被蒙在鼓里。对，得亏你命大。我这几天我都在干嘛呀？我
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这是天机，我当然不能告诉你了，会被你师尊发现的。这几天你师尊没有盯着你，我这才告诉你的。这天也太黑了吧？那你为什么之前不出手帮我？笨蛋，我是仙，人仙两格，我不能随便出手的。我今天出手救你，是因为千里眼和顺风耳。轮班休息了。不是，你到底谁啊你？自己猜。所以，我不能死，我得活着。拜见陛下，陛下，换小臣来有何要事啊？薛爱卿，身体可好些了？这臣余毒未清，伤势未愈，还需静养百天。这么匆忙把我叫来，肯定是有危险的事情让我去做，我才不去。也罢，既然薛爱卿身体有恙，那朕就只好另找他人了。谢陛下。果然是有事找，还好我机智啊。陛下，那么多钱财，别人去取可能会偷拿一些，只有徐长生去拿才会全部上交给我。朕知道，可徐爱卿身体有恙，不可勉强。钱？陛下，臣愿为陛下效劳。我现在缺的就是钱，既然要好好活着，那肯定不能苦巴巴的活，手中得有余钱。你不是身体有恙吗？苟利国家生死以，岂因福祸而避之？身为人臣，当为朝廷尽忠，为陛下分忧解难。好，不愧是铁骨铮铮徐长生，这件差事就交由你去办了。谢陛下。此事极度危险，你需要多少兵马？啊？还有危险？没错，非常危险。据我所知，九千岁贪污的数十万黄金，如今正被天地会的卧底守着。经过我这几天秘密调查，那两个卧底正是费国和尤仲。完了，高兴怎么了？薛爱卿，这件事情我交给别人还真不放心，但要是你，朕相信一定能大获全胜。你进来。薛爱卿是有什么顾虑吗？我不想去啊，费国和尤仲那两个混蛋肯定想弄死，早知道就把那两个混蛋给举报了。徐御史连死都不怕，能有什么顾虑？这样吧，徐御史，我派遣四个侍卫跟着你，你去把贪官抓回来。四个？多了吗？不多，这不多就行。那就有劳徐御史。知道了。早知道这么危险，你就不答应了。我只想贪一点钱，我不想送死啊。徐爱卿果真是忠义无双，你看他连路都走不稳了，却还想着为大夏效力。是啊，我大夏有此良臣，何愁大业不兴，天下不平。这该死的许长生，他怎么就杀不死的呢？天地会派出了四大宗师都杀不死他，说明他身边有高手在。他不死我们就得死，玉帝派他查贪官，第一个查的就是咱们呀。我早已在府邸啊布下了陷阱，只要他敢冲进去必死无疑。九千岁留下来的黄金早已被转移走了。这陷阱真能查他吗？他可是有大宗师的内力啊。放心吧，我设下的陷阱专门为了对付他的，只要他敢冲进去，我保证他出不来。没想到我们有朝一日能跟随徐大人一起行动。是啊，徐大人铁骨铮铮，不畏生死，我们只需跟着他一同抓贪官就行。大人怎么不走了？不行，我不能去，一旦被他们逮到，他们得弄死。你们四个进去，我在外面等着。大人，这是何故啊？您不去吗？我自有算计，你们去就是了。是。哎呀，我得赶紧找个地方躲起来，要是被他们发现了，肯定不顾一切弄我。哎，抓贪官抓贪官，谁也抓谁抓，我才不去送死。我去，他们俩怎么在这儿？不行，我得赶紧跑。不对啊，我现在要是跑，岂不是告诉他们我心虚啊？而且真要打起来，他们才两个人，肯定打不过我。
我还有大宗师的内力，就算不使用也能镇住他们。四股贪官都有钱，不行，我得找他们要钱去啊。阿威大人好雅兴啊。徐长生，你怎么知道我们躲在这里？因为我能掐会算。真没想到徐大人居然还会奇门遁甲之术，难怪每次都能料敌如先呢。徐长生，我给你一次投降的机会，加入天地会，否则我天地会会推翻大夏王朝，你也得跟着陪葬。我想你们搞错了吧，该投降的是你们，你们真以为我就一个人来？你们已经被包围了。不可能，如果我们被包围了，那你早就动手了。我既然能算到你们在这儿，岂能一个人起来？看见楼下那些人了吗？他们都是皇宫禁军，只是装扮成了普通人模样而已。我给你们一次投降的机会，女帝心胸宽阔，如果你们主动投降，招供一切，还有活命的机会。真的，别被他骗了，就算我二人投降也是一死。我和楼下的人已经约定好暗号，只要我一摔这个杯子，他们就会上来诛杀你二人。别，有事好商量，有事好商量嘛。钟勇，徐长生，你到底要怎样才肯放过我们？你二人贪污无数，想必很有钱。徐长生，别怪我没提醒你，这里面的水可深着呢，贪污的可不止我们俩。没错，你就算把我们俩给杀了，那朝堂上依然有贪官。你们是不是误会了？徐长生，我们知道你铁骨铮铮，忠义无双，但是你要跟我们死磕，那我们也绝不会坐以待毙，大不了鱼死网破。没错，你就是再硬的也架不住千锤百炼吧。停，你们误会了，我的意思是大家一起贪。哼，徐长生，我们知道你铁骨铮铮，忠义无双，你休想骗我。没错，你的人品我们还是相信的，你根本就不会。不是啊，我铁骨铮铮，忠义无双，跟我贪不贪污有什么关系啊？徐长生，你觉得我们会相信你的话吗？我宁愿相信女帝是你妻子，也不相信你会贪污。谁说我不会贪污啊？你们不要封锁我，让朝堂的不良风气吹进来。我可以不贪，你们不能不送吗？有钱大家一起赚。难道他真的会贪？你还记得之前的徐县令吗？那可是个大贪官呐，虽然只是九品，但贪污的手段那是无人能及啊。当然记得了，当时的徐县令那是非常的贪，还制定了什么摆摊税、放屁税、吃饭税，最离谱的还有呼吸税，呼吸一次就是一枚铜钱呐。看来徐御史这几天都在伪装自己，其目的就是进入朝廷，贪更多的钱财。不，我没装，我是真的想死，但现在我想活，还想要钱。徐长生，只要你肯放我，你要多少钱我们都给你。那就先来十万两吧。不愧是徐贪官，开口就要十万两。好，那给了。拿了钱我就跑路，远走高飞。你想，不是我想贪污，而是我想活着，有钱的活着。那走，拿钱去。走，哎呀。陛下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怎么只有你一个人？徐爱卿呢？回陛下，我等随徐御史前去抄家，半路上徐御史突然离开，让我们前往，我们一进去就中了圈套，只有属下拼死跑了出来。什么？徐爱卿他现在人在哪儿？回禀陛下，属下不知，可是在属下来的时候看见徐御史和废魂雍仲二位大人出城去了。出城去了？陛下，徐御史必定和废魂雍仲二人有所勾结，提前告知他二人，让他二人跑路。徐御史之前就是个大贪官，现在做的一切都是装的，见了他暴露本性了。没错，请陛下下达通缉令，通缉徐御史。不，朕相信徐爱卿，他不会背叛朕，更加不会同流合污。可陛下，事实就摆在眼前，徐御史跟奋魂和幽州逃跑了。尔等闭嘴。云溪，臣在，朕命你率领禁卫军追出城去，务必要找到徐爱卿，安全带回来。遵命。朕相信徐爱卿，他不会贪污腐败，更加不会包庇废魂以及幽州二人，尔等若是再敢污蔑他，绝不轻饶。
哦、徐大人，这里有50万两黄金，都是当初九千岁留下来的。这么多金子，足够我下半辈子荣华富贵了。这些钱本来就是用来收买朝廷官员的，可惜啊，九千岁被你给害死了。你别冤枉人啊，是他自己蠢。当初本来是我想去送死，还刺杀你弟的，谁知道你弟将计就计了。这10万两黄金你拿去吧，从今以后我们就是一根绳上的蚂蚱了。没错，我天地会不怕你贪，就怕你不贪。拿了我天地会的钱，以后你就是我天地会的人了。行，拿了钱我就，我才不管你们死。不过这10万两黄金我拿不下，我喊人过来搬，你们陪我一起呗，我怕你们跑路了。尤仲，你跟着他去，避免他去告状。好，我跟你去吧。行，好。徐长生怎么会和尤仲在一起？我们要不要出手？不，先跟上，看看他们到底会去哪里。来人啊，把这黄金都给我搬回去。快快快。怎么样？那就好。看来他确实是个贪官。全都不许走。他怎么来了？把他们抓起来。长公主，你怎么。许长生！该死的许长生！你骗我们，你不得好死了你。长公主不是我叫来的，你们信吗？我得赶紧撇清楚和他们的关系，要不然一起被抓可就麻烦了。长公主，九千岁贪污的银两全在这儿了，而且他们两个就是天地会的左龙和右虎啊。徐御史，多亏了你，要不然这黄金还真找不到。徐长生，我们就不敢相信你。你等着，天地会一定不会放过你的。长公主，他污蔑我们，我们没有背叛朝廷，我们没有啊。拿下，带回去。有没有，大公主？有我的钱啊。飞魂、尤仲，你二人贪污腐败，勾结逆臣，该当何罪？陛下饶命啊，陛下。我们两个贪污的钱一分都没花，也没危害到朝廷啊，陛下。那又如何？来人，将他二人打入死牢，责任问斩。陛下，老臣认罪，但老臣有话要说。准。陛下干嘛？陛下，徐长生他根本就不是忠臣，他是个贪官，他铁骨铮铮，忠义无双，那都是装的。他无腐败，他无钱财啊！他，你这是污蔑你。哼，徐长生，别人不知道你，我还不知道你，你就是个贪官。对。他开口就要10万两黄金，还答应要保护我们。他，陛下，二位大人所言有理，徐长生之前就是个贪官，请陛下明察徐长生。徐爱卿，你有话说吗？哼，粉身碎骨魂不怕，要留清白在人间。我看分明是你二人怕日后查到你们头上，所以才出口污蔑我。先前费魂和尤仲就说过，朝堂之上不止他二人两个贪官。陛下，老臣觉得费魂就是污蔑，徐长生他铁骨铮铮，忠义无双，一世为民，根本不可能贪污，请陛下力斩费尤二人。臣等负义。哼，还想污蔑我。来人，让他二人打下去。陛下，他是个贪官了。陛下，徐长生，我天地会不会放过你的，你等着，他们迟早会报复你的。到临头了还在污蔑我大夏忠臣，你们两个死够作息。陛下可别饶命啊。陛下，陛下，陛下，京城不太平了，我得跑路啊。徐长生，上前听风。臣在。徐长生，你原为九品县令，因你忠义无双，铁骨铮铮，救驾有功，所以朕封你为五品监察御史。现如今你不仅清查贪污腐败，而且还铲除了天地会在京城外的据点，所以朕要特加封你为帝姓王，赐铁字为铁王爷，
享受皇家一切待遇，且入朝不拜，持剑上殿。铁王爷，这个身份好，有了王爷的身份，跑路更方便。陛下，先皇有言，一生不可不忙，请陛下收回成命，否则老臣今日就长跪不起。我记得你是货物尚书，主管钱财。陛下，一心不可封王，但是徐长生可以啊，他铁骨铮铮，一心为民，他不封王，千里难容。那诸位爱卿还有其他异议吗？恭贺铁王爷。腿长，铁王爷留下。啊？徐长生，你多次对付天地会，天地会已经视你为眼中钉了。你现在要是回衙门，就太危险。不如你就搬来皇宫与朕同住。皇姐，这不可以。朕说可以就可以，反正我也是他的人了，这事没有公开而已。那个，我回去收拾一下啊。好，早等你。我得赶紧跑，要是杀进来，皇宫都跑不了啊。舵主，现在废魂和尤仲都已经被抓走了，九千岁留下的500,000两黄金也没了，我们拿什么起义啊？最可恨的是让他没有死，他会阻挠我们的行动。传令下去，通知天地会各部，今天晚上攻入京城。舵主，您这是要发起总攻了。可是舵主，京城防御森严，怎么杀不进去了？我知道，我已经通知了西域各国，在大夏的边疆挑起事端，靖南王已经率军前去镇压，京城内部再也无人阻止我天地会。至于那徐长生，等我们杀入了京城内部，我要亲手宰了他。是命令。你们几个下去吧，你们两个留下，你跟我来拜见福王。总舵主，你真的想好了？父王，只要你把京城的防御图给我，那我就能带人杀进去。到时候我全力辅佐您称帝，只有您才配当皇帝。好，我等这一天，等三。哦，我回京城等你好消息。王爷，那个人是谁啊？哦，他是京城的一位布防官，是我天地会的奸细。原来如此。王爷，今晚还有劳你打开京城的大门，我将率领天地会的兄弟们杀进去，到时候我天地会全力辅佐您称帝。好，那个皇位早该就是我，叶轻影一介女子，不配当皇帝。是，我先回去了，等你的好消息。王爷，事成之前，还请不要暴露身份。放心吧。哼，两个蠢货，不过是我手中的棋子罢了。皇帝的宝座，我们二人也配？长生，你这是？咱们得赶紧走，越离京城这个是非之地。为何？别问了，赶紧走就是。我把天地会得罪死，他们不杀我才怪，我得赶紧逃跑，要不然天地会杀来，我可就完蛋了。星儿，走了。我得把遮挡护身符带在身边，必要的时候躲在他后面，反正他出手一次就会回天庭，不能浪费他出手的机会啊。知道了。各位同胞，女帝无道无德，德不配位，致使这朝中满是贪官污吏，使百姓蒙难，民不聊生。我天地会替天行道，推翻女帝政权，铲除贪官污吏，拯救黎民百姓于水火之中，乃是正义之事。尔等今晚随我杀入这城中，捉拿女帝，皇甫正道。
王爷，你王府正当，王爷李，王府正当，跑！开门！你任何人，你也招进，任何人不得出入京城。甄大，你的狗眼看清楚，我乃是铁王爷，奉旨出征办事儿。拜见铁王爷，别废话，开门！是，开门！ 铁王爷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呀？妈，在哪都能碰到你。师尊，师尊不要。苏慕青，你知道你的身份吗？你是我们天地会的香主，是我的徒儿，难道你也要背叛？徒儿，徒儿没有背叛师尊。没有背叛？好，听师尊的，杀了。师尊。 信任你让我给徐长生下毒的时候，我就已经杀过他。这一次，我绝不会再杀他。你要抗令无常！请恕徒儿不孝。这一次，我绝不会让你再伤害他。你是我的女人，我不允许任何人欺负母亲。我不需要你的保护了。虽然怕死，但也不能站在女人身后。长生，我来拖住我师尊。 你快走！走，哼，整个京城都已经被我团团围住，你想让他走到哪儿呢？要不你……你别看我，我也没有办法，我只是个丫鬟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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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！没想到这铁骨铮铮的徐长生，居然要一个丫鬟来保护啊！也罢，反正也走不了，不如就赌一次，赌他不会看着我去送死。 好，徐长生，你屡次坏我大事，今天谁也保护不了你。本帝在此，是谁说保护不了他？我从未有过如此期待，女帝能出现了。铁王爷，多亏了你，将天地会挡在了城外。 若是让他们一旦进入城内，想要再进来，可就难了。是啊，铁王爷每次行动都让人始料不及，你早就料到天地会在今夜入京，所以提前防。我只是想补补，我也没修过武，我就是不想天地会来祸乱京。所以你那么着急带我们出来，就是为了阻扰天地会？还对着 pass 徐长生，就算你料敌如先，又能如何？我有着京城的布防图，还有天地会10万的弟兄，我也能杀入京城，诛杀女帝。陛下，靖王爷呢？赶紧让靖南王出来镇压敌人。哈哈哈哈哈哈！靖南王早已经率领禁军去镇守边关了，这京城之中已经没有兵力可守。没错，靖南王已经覆。 那我不是死定了吗？不然呢？你以为我怎么敢发起的总攻？靖南王走了，但禁军没有全部带走。什么意思啊？我王叔早就知道，他一走，天地会必反，所以将京城最精锐的禁军交给我掌管。为的就是等今晚镇压天地会。哼！臣妾，你投降吧，否则你今晚是走不出这里的。师尊，你就别挣扎了，玉帝没有你说的那么不堪，而且现在朝中大臣都已经被徐长生镇压着，不会贪污的。你给我闭嘴！我汉徒，哼！我告诉你，我们天地会的弟兄也不是吃素的，大不了跟你拼一个鱼死网破。兄弟们，诛杀徐长生！ 杀！哎，你别针对我啊，跑！追！不！徐长生怎么怕死了？他应该不是怕死，他应该只是有事。算了，不管了，给我杀！哦，还好跑得快。我们为什么不直接回衙门？因为不安全。 哎，你想，女帝赢了还好，我们就安全了。可是，一旦天地会赢了，
他们可是连我们的衙门都会抄的，我不能赌啊。那我们为什么要来客栈啊？因为大家都救我命，等天地会那边打起来，我们就杀入皇宫，控制朝廷。女帝做梦也想不到总舵主会有两手准备，等皇宫空虚，咱们就趁机杀进去。就是，到时候大夏的天下可就是我们的了。你妈，我这都什么运气啊，这都能遇到天地会的杀人。你是知道了天地会会在客栈中隐藏，所以特意跑来阻止他们。对，真不是，我只是想着客栈离城门近，跑路方便。那还等什么，我们快杀出去走。别，他们人多。什么人，儿子逆贼还不投降。铁王爷，你怎么发现我们的？就算他发现我们又怎样？来人，把他给我拿下。我这么晕，上辈子踩狗屎了吧，走到哪里都能遇到天地灰。铁骨铮铮的徐长生，这一次看你往哪里逃，我要抽了你的骨头，看看他到底有多硬。等等，你们的声音怎么听起来这么耳熟啊？要不在我死之前，你们告诉我你们的身份如何？因为我是安康王。怎么是你？没想到堂堂安康王居然做了叛徒。你还好意思说我？你不是也加入天地会了吗？堂堂王爷既然加入天地会，你们就不怕女帝知道？女帝现在都自身难保，能不能活到明天早上还两说呢。就是，女帝现在就算还活着，也不过是在苟延残喘罢了，到时候我们二人给她致命一击，她必死无疑。难怪我师尊一心想要推翻女帝的统治，原来这其中是你们两个在捣鬼。苏慕青，你堂堂天地会的相主竟然做了叛徒。我们只不过是在利用天地会罢了。老跟他啰嗦，先宰了他。哎，等，怎么办，现在没援兵了。徐长生，你别指望这次还能有人来救你。我告诉你吧，京城现在所有的禁卫都去对付天地会了，他们可没空管你。怎么，传说中铁骨铮铮悍不畏死的铁王爷现在怕死了？我有个问题想问你们。问吧。在你临死之前让你多知道一点，好让你当个明白鬼。这陈清明到底给你们什么许诺，你们就这样心甘情愿加入天地会？当然是助我称帝。你明明是我。机会来了。到底谁啊？我啊。安康王，论血统我比你纯粹，当然是我称帝。论实力你根本比不过我，称帝的是我才对。陈清明答应，只要女帝一死，他便会全心全意辅助我成为皇帝。啊，是吗？他答应的是我，你哪样都比不上我，要当皇帝也是我当。安康王，你是我父皇和一个奴婢生的，你还是觊觎皇位。你再说一遍。我再说一遍怎么了？你母亲就是个婢，最低级的婢女，而且你还不知道吧？前几年你母亲意外坠入湖中，是我母妃做的。我杀了你。呀，让他们狗咬狗，等他打赢了我们再出手。陈清明，你已经败了还不束手就擒。你真以为我败了吗？你天地会的人都在这里，难道还有别的手段不成？当然，现在我的两个手下应该已经带人杀入了皇宫之中，你们做梦也想不到皇亲国戚里还有我的人吧。你说什么？他们两个已经被抓了。这不可能。铁王爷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他们两个是天地会的。所以你方才不是逃跑，是为了去抓他们两个人的？没错。这不可能，他们两个在天地会里面的身份只有我知道，你不可能知道的。是他们两个自己摘下面具为了王位打气。什么没用的废物。总统说，你到底支持我们谁当上皇位？个废物，我谁都不支持。看到了吧，你们两个就是他手里的棋子。皇姐，我错了，饶我一次。皇姐，我们是错了，饶了我们吧。皇姐，两个吃里扒外的东西，来人把他们带下去。陈
陈清明，你的后手已经没了。徐长生，你给我等着！走，别让他跑了！我靠，天地会的老大跑了，他跑了我怎么办？他肯定会杀我的。徐长生，陈清明他恨你入骨，不如你就搬到皇宫来住，皇宫有禁卫军把守，只要他敢来，他必然会被抓。你也只能这样。你出去！你进来干什么？你说我来干什么，老婆？不可胡说！你明明都只有宋清了。那你是我老婆？这是女帝，真要当大的。在我心里，没有大小之分。真好看。都怪你，我上手报迟到了。不怪我，明明是你要在上面。哎，闭嘴！不许说了。黄姐，你上朝迟到。黄姐，你们既然你都看见了，我也就不瞒你，我和长生已经发生了关系。哦，原来如此啊。走吧。哎，该去找木青了。木青，起。哎，什么意思？啊？这有你的信。我的信？谁给我的？天地会总舵主陈清明。我不看，说不定在里面下毒害我。我来念给你听吧。徐长生，苏木青在我手中，想要救他就来京郊外的茶楼，三个小时内还没到，你等着给他收尸吧。什么？木青怎么会在他们手上？苏木青是陈清明的徒弟，所以他要出城和他做个了断，但他料到陈清明会对他不利，所以不让你去。我要去救他。你想好了，去了可是会死的。帮我？不行，不能帮你，而且只能你自己去。我求你了，不行吗？求我也没用，要去你自己去，反正我不去。你去了会死的，到时候成不了仙，会永远消失在这个世界上。我不想死，但我也得去啊。我要去救他。我不想死。贼老天，你为什么要这么玩我？为什么？苏木青，你为什么要去见他？他是会害你的，你这个蠢女人，你知不知道啊？算了。死就死，我答应过你，就是我死，我也不能让你出事。你到底还是来了？你快走，你别救我！你给我闭嘴！我来了，王大总，想让我放他走可以，你自己走过来，解开他身上的绳子。爸，这是我们天地会为了惩治叛徒特制刑具，再硬的骨头也扛不住十下。你每走一步，我敲一下，我倒要看看你能扛得住几下。不要，你回去啊！你若不走，我便杀了他。别碰他！我走。你别救我，这是我和欧师尊的恩怨，你赶紧走啊！你和他已经断绝关系了，现在你是我的女人，我不允许别人动你。不要！你不要！
你坏我大事，若不把你全身的骨头敲碎，难解我心头之恨。长生，你不要再走了。没事，还有梁婆。这最后一步便要送你下地狱。长生，带娘放过他。长生，别哭，好好回来我。不要，长生，长生，你别笑啊，长生。徐长生，你终于还是死了。我要杀了，我要杀了你。杀了我？看，今天你也得死。嗯，区区一个丫鬟也敢来送死？回爹！大胆凡人，敢对上仙不敬！你是仙？你是仙人？你明明是我，明明是徐长生身边的丫鬟，对吗？对，你是仙人，那你一定可以救他的，对不对？我求求你了，我求求你救救他，还不快醒来，长生仙！哎，我就知道你会来救我。不是，你通过了最后的考验。最后的考验？什么考验？上次我的话呢没有说完，你是长生仙，就算老死之后也还是长生仙，只有在救人而死之后才会变成有生仙。现在你已经成仙了，天庭的大门已经为你打开。你也是仙？那你也要走了吗？不，成仙有什么好的？我要留在这儿继续当我的铁王爷，然后和你还有女帝在一起。